出发上绥化。今天给我媳妇看看嗓子去，她咳嗽始终也没好。好朋友建议给找个中医看看。之前我老舅我们去过绥化有个中医，我老舅说是挺好，但是也不知道啥样。我们两口子还有我大姑娘惦记他妈往3儿去开车，离我没有多远，100多公里，开车大概就是1个半小时左右。咱们今天走高速，不走里道了。今天的天好，今天头5天好，下午暴有雨呢，中雨。咱们得抓紧回来，别赶上走道有雨。还得抓紧回来，这根儿到大哥你妈到门口就出来，还抓紧回来，我得先看个病，是大姑娘？是。那要下雨的话不好开车。下雨开，下大就住去，那怕咋的？上午应该差不多能看见。能完事，正常就能早早的。准备上高速了，这查酒驾的这前面是。昨黑喝没喝呀？害不害怕呀？哎呀，我老不害怕，这点你就放心来得了。请出去。顺利通过。那必须的，必须顺利通过呀。还走ETC啊？呐。这卡又没整，看今天咋样？能好使？必须好使，给我点面子啊，小哥。这回好使了。啊，嗖嗖的过来。嗖嗖的，大滚脚啊，好使了。开溜。北安，他绥化往这么就是北安，咱们。大滚哪8连上5大连池，跟你呀。2个岔路口是吧？上这边。我得北安上5大连池。啊，等过了这场暴雨的大雨的，我拉着你，跟你呀，还是上漂流上伊村，还是上这边5大连池看看。我瞅伊春行。对，我感觉伊村好像能比5大连池强。哪天让你搁导航搜搜，咱开车去。伊春现在那边高铁都建起来了。伊村啊，交通越来越方便了。咱们这嘎达没有伊春到高铁，别上有。咱海伦没高铁。咱们上伊春坐车、火车都得上绥化岛，往回坐。绿油油的庄稼。就咱家那边出去的时候都是山呀什么的。都是山水是吧？对，他们那边都是梯田，就没有说像咱们这边一大片一大片。中国大豆看龙江，龙江大豆看海看海伦。伦，海伦的红路。快到了，下高速了。哎呀，这回好使。嘿嘿，给点面子了是吧？这回啥事没耽误400米哈。后，在道路尽头右转。900米后，在第2个红绿灯右转，前方红绿灯路口直行。它是过敏因素有关，它虽然叫支气管炎，但是它是得按哮喘说。你这叫变异性哮喘，它不是喘是咳嗽，但是病机都是喘。是我有时就像感觉是累的，它就一阵儿，对，一阵儿这个。到啥时间能出来12点半出来。？12点半呢？对，12点半。走吧，咱先找地方吃个饭。中医也看完了，熬点汤药，这把主要是治嗓子的，下把来调理亏气亏血。这个大夫摸脉摸挺准，跟哈尔滨大夫看的基本上差不多。慢性病这样不好治，10天也是他，1个月是他。先看半个月汤药调理调理。前面马上到盒饭去，盒饭鲜香，我在这里看着了，走看看去。哎，大闺女，我得吃汉堡了，要不？来了，这现在就上烤肉拌饭，在这屋来了。走，进屋。哎，这个冷面还行，再拌俩鸡蛋呢。都有。拌。我的没好呢，我还得等一会儿。行，不着急。
你看我都给你们码小碗了，谁爱吃啥就加啥。今天点样子多椰肠，还样子多，就3碗面，样子多。也一样。吃点凉的冷面凉快，完了再吃点米饭，糖了。我等会儿我那土豆粉，我还要土豆粉。先吃凉的，后吃热的。我们垫过一口饭，要不一会儿到家说要炸土豆粉。熬又慢，那先泡，泡完了还得熬。泡1个小时，熬1个小时。一整的这2个俩。鸡排饭里边还有土豆丝呢。上面是菜，底下是饭。来。这冷面汤分点，再来点。吃一小碗，吃挺好吃。再来一口，咱就吃呗。我瞅你那个咋这么馋呢？你来点。我想吃。那你先来。我给你煮点饭。知道吗？我来先来冷面，挺好的土豆粉，他要来。不是，我就拿小碗盛一点，要不然的话，这里有辣椒，我先给你拌拌。这一个土豆粉看着闻着也香，先给你尝一尝。这都快着了。尝一尝。大伟，你尝尝。2碗面。这面好吃。蛮好吃，这点面都挺好吃。这个饭我没啥。这饭也好吃。这里香菜能吃。这个冷面汤好。味道不错。其实这玩意好不好吃就在于汤。就在口味儿。行。你看今天专门是做这种拌饭给你弄土豆粉。海带我加。你加吧。你来冷面呢？你来哪个？我吃饭。啊？你这个有辣椒，我得少吃，你吃不了。这饭我也吃不了，你一会儿多吃点。哎呦我的妈，这还多少碗多个吃？公牛饭量小，这饭也没吃多少。这土豆粉，这就咱家那粉条就能做。能。这是新的。搁点芝麻酱，搁点辣椒油一拌，挺香。黄豆芽。它这黄豆芽生的不见光，见光就不这样。见光就是绿色。对。闺女吃饭快，吃完了上那边溜。吃的少。吃少就快嘛。这回这药回家吃吧，得吃半个月。我是成药篓子了，天天吃药。一会儿回家问问那你这汤料忌不忌口？得忌口，辛辣不能吃。问问呢。还这个。我瞅你那可馋的，太阳就吃一小口。你再来啊！你真别吃了，真有点辣。得忌口，不敢多吃。等好了再吃。你就敢馋我，不让你点好了。你赖谁呀？还赖着我，真有才。上次你吃我尝吗？好吃都给你了啊！鸡排，来点辣白。这糖药膏你搁冰箱里。一会儿再进屋好好问问怎么保存。搁冰箱里不坏，它能搁半分钟。
是啊，没不是吃这个。我这够了，我也不吃。饭也吃完了，我跟我媳妇我俩去取药去，12点40了，现在这药应当出来了，到这看看，要出来的话，我们俩取就回家了，完事儿了。这一大包子半拉月的，这回你吃吧，一天3顿，一天2顿的啊，中午早一顿晚一顿。先吃半个月的，半个月之后咱俩复查一下，看看什么情况，再临时再调药啥的。说的，反正这大夫说的症状啥都挺对，看看半个月之后看啥效果。我才特意问问大夫忌不忌口啥的，还说甜的咸的少吃，辣的偶尔尝了吃点也没事。但是不是绝对忌口。走吧，我买瓶水，咱们开车回家吧。闺女去买去了。闺女去买去了。嗯呐，咱俩上车就行。行。又到收费站了。这次能一次通过，哎，挺好。一次过是吧？今天这俩出息了，必须得出息，不能回回掉链子哈。关键不能回掉链子，再一个是这病也看透了，咋的都行啊，一对谁都高兴了。嗯呢。是那条路吗？民意偏航，已出新规划路线，新路线需要途中下上高速，预计20公里，多花8元，满13。哎呀，完了啊！完了！哎呀妈，刮不唠嗑了，你说走岔路口了。哎呀，走岔路口你下不去呀。你到前方下来，告诉你多花8块钱。为您提供北斗车道节点卡，推荐向这花8块就完了。多花8块还得多坐一会儿。多走20公里呢。20公里呢。沿 S18隧道还油钱呢。继续行驶6.5公里。关键这得帮你爸看着点。要我这回开始第一回呀，搁高速上还走岔道。头回这么离。头一回啊。分岔路口了。那你多坐一会儿。下来还得上来。前边找岔路，前面找高速路口下吧。绥化东收费站。对，咱搁绥化北上的，绥化东下的。完了还得上那个绥化北，再上高速。在这直接上高速。在这直接上。3块8。这不是。这块再没回去。对。800米后到达绥化东收费站。完了，在绥化东收费站下，在绥化东收费站上。重新上高速。这一回反正一对谁还出息了呢。这回回家吧，这回别走错了。后靠左往大庆方向。靠左这回。这口别要那么拐，这往俺绥化转圈了。这再拐又转圈了。靠左往大庆方向。这块有个岔路口。上次就岔路口走岔了。路口处有违法拍照。这回对了，回家了。400米后靠右往大庆 S18方向。小豆芽。小豆芽，我们回来了。这小豆芽漂不漂亮？下黑一亮。晚上好看。这嘎达山芝麻种的不少啊。是啊，这么大一片呢。现在种的都特别少了。以前屯子也有，就是小前夫奶妈野菜。头些年种的比较多，咱们这嘎达现在都不种。到家了，我媳妇儿这个不算啥大毛病，开点中药调理调理。就是好的慢点。半个月去复查一次，但是这个病挺烦人，去根要比较慢，不爱好。谢谢大家的关心，挺好的，不用惦记了。感谢好朋友们对我们一家人的支持，明天见，拜拜。上这个肉店去买点大骨头，中午给我妈我爸给炖上。
没有大骨头。啊，大骨棒啊。11块钱一斤。行，看看咋样？没有那个脊骨啊。有脊骨这儿呢。这块是大脊梁骨嘛，它俩一个价。啊，都11。对，应该这也行。吃还吃这大骨架，大骨棒2个骨头谁吃它？那个大骨棒那2个骨头有点太那啥了。不是，那不实惠。它比它好一点。那个新海鲜吃的还好呢。回家给它搁点大，给它搁点蔬菜，给它一。对，杀猪烩菜。这猪肝多少钱？11啊。11块7，剩11。啊，几块钱一斤呢？这猪肝6块，勾5块，扣5块。扣5就扣5好嘞。买点大骨头回家，家里还有点酸菜，给它炖。来块猪肝。昨天一天都没回去了。今天我们这里暴有雨，现在这天都阴了。到家了，看看我老妈干，一天没看着了。老妈，哎，别勒我呀！放这。谁呀？我们仨睡觉了。他们让他睡着了都有。我买点大骨头跟那个猪肝，那骨头买的多，要吃不了就冻上，冻上。冻上留着以后你给我饭来吃。是啊，这老些了。50斤的。搁盆里头。到点了，开始做饭了。今天买的大骨头，这我爸搁这嘎凿着小木头棒呢，一会儿搁这大锅炖，是吧？这大锅方便是不是？啊，我整。这是我跟我爸上次在河套捡那个小破棒子啥的。先紧一下它，我都洗完了。大骨头搁锅紧一下子。今天放外头这个锅。搁外锅。这肝儿也用紧一下子吗？肝儿紧一下子，紧一下完了，一整锅完就。干什么？我先往里呛烟。今天这个风向不好，有点呛人呐。这肝儿也紧一下子吗？正常人那肝儿直接糊就可以是吧？是吧？就手完了都那啥紧一下子得了，紧一下子。这我还有血水。啊，还有血水。今天买的是脊骨。这个啊。我瞅着不像哈喇巴粒儿。干乎乎，啥也不搁。清汤炖。清汤炖。然后搁点酸菜进去。先把这个猪肝放，这猪肝得先捞汁吗？猪肝先熟。香叶。大料。搁两毛葱。来点料酒，去腥。开炖，不能往里填，往里填抽的太快。捡的破树根子。螺丝椒，这螺丝椒这种就应该不难了，它不是特别大。这俩大西瓜太得劲儿了。这俩大西瓜也得，还得个10年8年。也就那样。啊？也就那样啊。再来2个这个，摆2个黄瓜。这嘎有。现在在农村小园就是这样好，现吃现采。再找一找，这黄瓜都开始逐渐的变老了，上一段时间没吃过来。这水黄瓜都这么长了，再2个，这是准备是腌咸菜的。妥了，中午的菜，这柿子都红了。黄瓜呀？我摘2个水黄瓜，摘2个旱黄瓜，连辣椒、这黄瓜拿回家点。现在小园菜都有了，
省得街里买。杆儿也好了。来点盐。少点点老抽。开炖。挺能吃了这回。挺能吃的，这回得多烀一会儿是吗？那多烀一会儿。酸菜越多炖一会儿越好吃。时间长好吃酸菜。酸菜就给我炖着了，我去给我四叔打电话，让他上这吃一口来。用不用我妈？不用。不用我，他下午干点零活，那活还没干里头呢。你去了干去吧。这家东一耙西一扫帚，不干是没有活啊，一干不是这活就那活，这要活零活主要是上下午干一干。这我妈等我等的，菜都干巴了，没汤的，正好。行了，木头火硬的事儿，真大劲儿了，这火。行了。再一个，你说啥原因？老抽有点倒多了嘛，红了是吧？哎嘿，大骨头费车菜，这方面切的真细。人多吃点干肉好，吃一大盘子。吃吧。4个小菜儿，开饭了。今天回家干个零活，好长时间没敢开饭了，这。吃大骨头？这个辣不辣？那不知道。黑椒不辣，知道。辣椒我不，这个不辣。分了我这个，你烤完你要分了。哦，上干反了。这我四叔搁家干零活呢，我给他招呼了，今天没啥事儿，炖大骨头招着吃点，招我四叔喝点。好讨就回家，回家。好远呢。行。还有没好了？这玩意儿后厨的。来块干儿，没啥玩意儿。干蘸大酱。现在炒到时候了，这啥好玩意儿基本上。这干今天嫩着我妈烀的。这家就真正得辣。我给你试试。四叔。加嫩。啥嫩着啊？肉。哎，你烀时间长，今天整我干点零活，整着急了，我妈，菜有点火候大劲儿了。有点儿不行辣。其实这样炖正好，饭吃正好。这今天这我来两个水黄瓜卡菜。水黄就得厚，到这黄就得厚。水黄瓜再加几片腌北菜，要不咱这水黄瓜种早了。你种早了老得快。种早了。这是我自己家腌的酸菜，这东西搁冰箱冻着，酸菜有点发皮溜了。就现在这猪肝一见，这鸡胸肝还6块钱一斤。干啊？我们就爱吃这生酱，有的时候蘸点辣椒啊，蘸点蒜了。生酱蘸这行。我没吃啥。啊？我说我没啥。不干。不干。我就吃一半半半的。其实这就像葱姜蒜似的，你这没有还不行，有还吃不太多。没有不行。反正像咱家一年也得个10斤20斤毛。毛葱啊？得。还得。是不是啊？那。尝尝这玩意儿。那就不得吃。做葱花就得高，得让你蘸着吃。哎，
家给家里人，哥俩喝点麦睡觉。睡觉，我是睡觉，睡到3点。这才4点没关。下雨就拉倒。我爸，你要这3点多下一整这觉吗？也能睡着。睡得可香了。啥事没有，每天上午就睡一觉。今儿就2个小时。下回也睡一觉，今儿就看没大受。还是今这新骨头香啊！嘿妈，你咋这干凉的呢？俺都吃到了。很好吃。你这酱香味多足啊！这样香。来，来。叫葱带辣椒了，是够辣的，我很这块。我妈辣毛葱辣。好辣。那你好吃的。那纯小本地毛葱它就不辣，你这洋葱它就不辣。还想吃呢，你说的辣还想吃。啃骨头吧，你给我吃出来啊！好的。吃肉啊！吃不动。饿。吃你一块都没吃，你吃。我啃2块了。啃2块了。那。你妈就啃2块不少，吃干也吃不少。你这吃干多吃2块干。就是啥都没少吃。我妈就在吃这个，对，还有5花肉。你要是买猪头、牛头啥的，我妈就不吃。俺给你，哎。我还有点吃什么辣椒了，这毛葱了啥的，反正好东西养玩意儿没有不爱吃玩意儿。你上这个没菜行，没咸菜，那葱姜还不行。我看你没菜，那个你要有葱姜啥的，有咸的就能吃饭。都没口肉，就是你没习惯。现在南方人，南吃甜，北吃咸呗，咱们就有点偏咸的口味。人家吃甜东西，再一个人家这个没啥事儿，喝茶。生北人你喝茶就差了。东北人大块堆就8+1，爸爷俩不来块骨头啊？不来，这我再来一块。凉菜也行。我找肉多了吧，这肉多。肉加我不要，你吃点饭肉加，不要，加块小的来。不要。来，给来块小的。是也能挺吃用也行。我自从吃用使用。我自从体不好，没病，啥病没有。我说拿骨头当我自助吃点。我家姑呢，不知道过来呢。我自助家的姑。我张我都不吃张，我一张你等会，我没跟我买。你到这里找有个我吃牙还说那。我爷俩关系老好了。招那回，你等会，我没跟我买。有的时候我爸招呼都不来，我就招呼我四叔过来。那人招就好使。我大人招是。四叔，爸你们先慢慢吃吧。今天的视频就跟好朋友分享到这儿。明天见，拜拜！你们老哥俩慢慢喝啊。今天出车了，没回屯子。我们这里昨天晚上4、5点钟下雨，下的不小，屯子也没啥活，今天就不回屯子了，在街里跑货出租。我一开出租就是像当小偷的感觉似的，左右脑袋左右晃，看大道人啥的，别落下。这功夫天气挺好，还行。客运站呢？6块钱呗。上客栈呢？啊，6块钱。他刚刚上那哪儿了？上那个新民了，有个打车的回来，正好。呐。这门口花都漂亮。今天活挺好，下趟乡回来又捡俩人，再搁街里转悠一圈。看看啥样。
会儿也快到中午了，就中午就回家吃饭了，休息一会儿。11点多了，回家吃口饭，下午接着出。面跟拌面拿过来，和点，整点发糕吃。先碗1碗苞米面，这是细苞米面。这是白面，来2碗。对，2比1的。倒包酵母里，发面快。这发糕放了白糖里，甜嘴好吃。给这白糖还有酵母给它拌一拌，拌匀了。用温水和面就行，不用搁开水烫苞米面，这是细苞米面。这面油差不多了。我在水上整个干了。我这锅烧点温水，给面和着顶，发的快，盖着发着。看我这面发好了，全是小泡泡，拿这里揉一揉。今天的面发的好，揉揉排给酸气。这面和稀了，我又搁点和面揉一揉，这样行了。面揉好了，放锅里，嫩呢，嫩平乎的。我这叠电藤纸，等到时候好脱模，要不然还得往盘子上刷油，省得粘。洗好的大枣，把它切2半。这大枣好吃。这壶还小啊，切好的大枣摆上，这面又发下来了，这锅水开了。这发糕放顶上整20分钟就能熟，大火一直整就行。看这大发糕应该熟了，我给它闭火焐一会儿，焐了5分钟，开锅看看。还行哈。我能不能拿水？能不能烧了我？慢点啊，小心烫。对。还行，瞅瞅哈，太行了，能不能整扣了？没事，我就，哎，我以为像面包似的呢，你还整那啥？我搁个纸，要不然它得粘盘子。哦，这像个大蛋糕了都。看看好不好吃？我都闻着那种大枣味儿了。这以后过生日就别整蛋糕了，就我就给你蒸它哈。蒸发糕。不用菜刀切，用现拉。啊。我咋拉不进去呢？不得从底下往上拉吗？一动来跑呢。太厉害了！你这是，哎呀。这一拉中间大枣往这边偏着点儿。这样行。哎呀，整太好了！搁刀一切，它就扁。啊，我给你摆着点吗？不用。太厉害了！我切完了。
我能放茶里去？可以的，没问题。咦，这早掉了。给我来一口呗，我要一个小的。听不吃。发糕蒸熟了，搁这锅再炖点豆角。搁这个大土豆。看点汤，放点馅饼，2勺差不多了。盖锅炖，舀点粉丝儿，一会儿搁粉丝儿弄点汤。搁点凉水冲一下就行，不用泡。水开了，粉丝下锅，少放1溜紫菜。打点鸡蛋汤，勾点小包菜，刚才搁里了吗？香油倒点，鸡蛋片挺大哈，有点像散蛋似的。没份酱油，香菜，出锅。正好1包，你看，放这儿来，一大碗。这大发糕出锅半天了。小鸡放这儿。这土豆炖时间长了脆了。行，土豆豆角就得炖这样才香，要火清不好吃。豆角火清炖不熟。吃饭了，昨天晚上这里下雨，没回屯子，给你搁干了。在街里跑我出租。你来这大的。自己自己要大的，哗哗一阵一阵的。这一下就不小。挺香啊，这大发糕。挺香的，就是糖放少了，有点不甜。少个糖行，不用整那么甜。够厚。吃这个小尖儿，今天整个小尖儿，这家吧，他说来你得多吃点这玩意儿啊，妈，我吃这底儿好吃。有点好吃吧？得用带大枣好吃。大枣还甜呢，这个也好吃，这个也甜。这粉丝下锅扔里几分钟就行。3、5分钟。那个豆角炖香。大枣就一半啊。大枣就一半啊。大枣呀。大枣嘎一半进去，糖分能释放出来。往一搁好多。今天这天头五晴，下午长回力气。不云整。估计还有小到冬雨呢。没下还挺好。昨天下多大？这下不小，昨天这雨。我说今天没下。这一出租车都喝不了8+1。开车到外面不能喝点。这2天我请天假喝一顿。不出车不开车。你不是没有公司？跟自己请假。没听明白呀？自己给自己放天假。然后自己不批准。今天这辣酱是我洗的大熟了，有点豆油大的熟酱。
下来吃，这样也好吃，更香。吃个肉，吃。这有些肉可辣乎了。我大闺女们家跟同学出溜达去。你吃快发高走了。小侄子没到这吃，等到晚回吃的。咱们吃自己的。那个好肉就没了。晚了好没了。给你大舅舅大腿。再来一碗。吃发糕要不喝汤可不行，噎的啊。发糕馒头都得喝汤。我喝水。这个人口味的事儿。你出刀子就喝汤。不乐喝汤。想吃点眼睛有点稍稍重一点的，下饭，爪子，来个鸡手，可辣乎。加个嘴玉米，扑噜两下。这10只小鸡我几乎没看出过骨，吐过骨。咱家土豆现在都下来了，不能吃了。没人家吃用抠啊。都栽倒的都挺大了，这挺大了。那都挺大了，到时候了。土豆下来完就苞米，苞米也快了。再来点。这家粉菜热的可快了，这勺子不好使。多少可上来。这勺子一起。你伸勺子也不行。那汤都喝不了。这汤这给你了。我不要。再来点。我说这后面你喝吧。你们爷仨不吃点了？啊，不吃了，我吃饱了。最后来块肉。饭也吃好了，一顿大发糕，感谢好朋友们对我的支持，明天见，拜拜。